Hello，大家好，我是训练时长1年的 FA 练习生悠然。Hello，大家好，我是阿文。今天我们给大家带来我们 NSL 的全新节目 NSL News Plus。然后这个节目的话，我们会通过收集一些最近的创业新闻，还有一些融资新闻，然后来给大家说明一些企业和行业发展的趋势。所以我们现在就开始吧。悠然，你最近有看到什么新闻吗？ Epic Games 近日宣布，公司将获得索尼集团及乐高母公司各10亿美元投资，共计20亿美金。Epic 表示，本次融资将推动公司建立元宇宙的愿景，并且支持其继续发展。本次融资后 ，Epic 的股权估值达到了315亿美金。那悠然，我想问一下哈，就是这个 Epic Games 它的主要业务是什么呢？因为我听说你说它是一家游戏公司，是吗？Epic Games 是一家游戏科技公司，主要有3大业务板块，有游戏引擎、游戏发行平台、堡垒之夜这款游戏。你刚才有提到说它是世界上比较有名的游戏引擎公司，那你觉得它的主要壁垒是什么呢？游戏引擎是游戏开发过程中最重要的一个工具。拿最新的 UE5 举例，它推出了2个新的功能，一是可以大大提高建模师的效率，叫 NetNet， 它可以将有数百万个面的多面体直接导入引擎，从而大大提高建模师的效率。此外 Lumen 可以实现光源的即时渲染。那我想问一下，就是既然你把这个引擎说的这么厉害，那它有什么主要的客户吗？世界上有很多头部的游戏公司，像 Square Enix、CD Projekt 都用他们的虚拟引擎。当然，除了游戏行业，建筑呀、汽车制造呀也有使用这个平台。那我想问一下，就是他们最近在业务上面有什么新的布局吗？还是他们只是说就是单纯的想把游戏跟游戏引擎做好？其实我一直也有关注到 Epic Games 有收购很多公司，比如说在线音乐商城，BandTap 社交视频应用 House Party，还有像3D 模型平台 Sketchfab。其实也可以看出 Epic 在积极进行全产业链的布局。那最近确实游戏产业有很多的收购活动就是我最近也有搜到像一个瑞典的公司叫 Embracer Group， 它是想继续收购，把自己的公司变成欧洲市值最大的游戏公司。然后我最近有了解到一个游戏巨头微软，应该很熟悉了。然后它也是收购了一个美国的公司叫暴雪。然后交易完成之后呢，微软就会成为仅次于腾讯还有索尼的第3大游戏公司。3大主机游戏公司是索尼、微软、任天堂。上一个世代索尼是胜者，但是在今天这个时代胜负还没有分晓。微软也在收购很多工作室，推出了 XGP 服务。目前来看，微软处于上风，市场策略是很不错的，我们也拭目以待吧。子文，你最近在关注什么公司啊？因为我最近有在做保健品的，所以我最近也在关注一些食疗的平台。然后的话，最近有看到一个叫 Season Health 的企业，它是做食疗平台的。然后它主打的呢是Food as Medicine， 就是我们常说的食疗这种概念。然后它通过打入健康体系呢，然后为患病的患者，就比如说糖尿病啊，还有慢性肾脏病这些患者，提供一站式的送餐还有配送服务。我觉得这个模式是很不错的。我想问一下，这家公司有什么创新的点或者不一样的点吗？首先我在这里可以先引用一下他们的 CEO 叫 Josh， 然后他说了一句话，就是其实我们现在目前的吃的跟吃有关的融资，一般都是一些日常的食品，就比如说我们常知道的一些奶茶呀、火锅呀之类的。他也提到了说，现在是时候把保健跟吃联系起来了。我觉得在美国来说，这可能是一个比较新颖的概念但是在国内来说的话，食疗这个我们本来就已经非常熟悉了，很注重。对。你说到这些，我想到了一家公司，国内的公司叫维氏小盒饭，去年也拿到了一笔很大的融资，他们也是做健康餐饮的。我觉得他们这种模式是很新颖的，因为我其实有在他们的小程序里面点过餐，然后对于我这种
就是注重健康，也不是、在健身，就是对，就是在健身的来说的话，确实是因为它会帮你算好卡路里之类的，就很放心。然后其实这个Season Health 也是一样的，就是它也会通过说比如说某个病人他有什么需求，他是会自动帮你匹配，然后帮你做好所有的膳食，然后以膳食送到家的。在这个比较快节奏的时代，就是大家可能都没有很多时间说去外面定制一个餐饮啊，或者是把它带回家什么的。我觉得这种一站式的服务就很节省时间。是的，是的，而且它面对的人群是很精准的，对，而且有消费能力，有这个需求。对，而且我觉得还有一个点就是，像他们这种有特定需求的，就比如说糖尿病啊、慢性病这种，就是它是形成了一个长期的需求，是刚需。对，然后我还想到一个点，就是现在在疫情情况下嘛，然后刚才也提到我最近在做保健品的，对，在做保健品行业的事情，然后我有发现，就是现在保健开始年轻化了。然后我看到一个报告嘛，他就说，现在说30岁以下的人，他们其实是占到了购买保健品的可能有当时也没有主力，就是占到了30%到40%的样子，就是增长很快。所以我觉得可能它这种食疗的概念，就是不仅可以作为是一个健康系统，它也可以作为是一种新消费嘛。对，就是也可以主打一种面向我们这种年轻人作为一种日常的保健品，也是可以的。是，毕竟现在的00后熬最贵的夜，用最贵的护肤品，吃最贵的保健品。是。所以今天的节目就到这里了，主要是悠然带来了 Epic Games 的分享，然后我带来的是美国食疗平台 Season Health 的分享。其实如果你们还有什么行业想要了解，或者是有什么企业想要了解的话，可以在评论区告诉我们，我们下一期会出专门的视频来讲解。然后今天就先这样啦，拜拜，拜拜，欢迎大家订阅，打开小铃铛。